陪我兑现。小橘猫天天坐在那家奶茶店，有时候我也会偷偷的去看一眼。第二杯奶茶全部半价，每一天每一天这么念。我多么想有一个每天陪我喝奶茶的人，知道我的喜好，我的味道，甜度要几分。我多么想变成你最喜欢的乌龙玛奇朵。广告念